爱。妹妹爱喝热牛奶。妹妹爱喝热牛奶。爱好，爱好。白老师最大的爱好就是打篮球。白老师最大的爱好就是打篮球。八，八。现在八点，我们九点前去看电影。现在八点，我们九点前去看电影。爸爸，爸爸。这是我爸爸妈妈的房间。这是我爸爸妈妈的房间。八，八。今天天气不好，我们在家吃饭吧。今天天气不好，我们在家吃饭吧。白，白。我喜欢白色的。我喜欢白色的。白天，白天。你和家人一起吃晚饭，说说白天的事情。你和家人一起吃晚饭，说说白天的事情。白，白。你有没有一百块钱？你有没有一百块钱？班，班。芳芳，这是你们班的照片吗？芳芳，这是你们班的照片吗？办，办。晚上我看半个小时书。晚上我看半个小时书。半年，半年。我在那儿工作了半年以后，就来了这家银行。我在那儿工作了半年以后，就来了这家银行。半天，半天。这是什么电影啊？我看了半天也没看懂。这是什么电影啊？我看了半天也没看懂。帮，帮。帮我一起洗吧。帮我一起洗吧。帮忙，帮忙。需要我帮忙吗？需要我帮忙吗？包，包。我的书在书包里。我的书在书包里。包子，包子。我要吃包子，我要吃包子。杯，杯。我每天早上喝一杯咖啡。我每天早上喝一杯咖啡。杯子，杯子。
请问这个杯子多少钱？请问这个杯子多少钱？北，北。你是在北门吗？我过去找你吧。你是在北门吗？我过去找你吧。北边，北边。他们走北边那条路，可能也快到了。他们走北边那条路，可能也快到了。北京，北京。你什么时候去北京？你什么时候去北京？本，本。这本新书是你的吧？这本新书是你的吧？本子，本子。我买了一本漂亮的本子。我买了一本漂亮的本子。笔，笔。他25岁，比我大3岁。他25岁，比我大3岁。别，别。妈妈，别走了，我们休息休息吧。妈妈，别走了，我们休息休息吧。别的，别的。我明白了，那我们看看别的房子。我明白了，那我们看看别的房子。别人，别人。我最近总是听不清别人说话。我最近总是听不清别人说话。病，病。他最近太累了，已经生病了。他最近太累了，已经生病了。病人，病人。护士明白病人的心理。护士明白病人的心理。不大，不大。妹妹的眼睛很小，耳朵很小，手不大，头发不长。妹妹的眼睛很小，耳朵很小，手不大，头发不长。不对，不对。这件事是我不对。这件事是我不对。不客气，不客气。谢谢，不客气。谢谢，不客气。不用，不用。不用吃药，回家多喝些水，多吃些水果。不用吃药，回家多喝些水，多吃些水果。
不，不。今天的饭不好吃。今天的饭不好吃。菜，菜。我喜欢吃中国菜。我喜欢吃中国菜。茶，茶。我想喝茶。我想喝茶。茶，茶。就差一个球，实在太可惜了。就差一个球，实在太可惜了。长，长。聪明人知道机会不常有。聪明人知道机会不常有。常常，常常。不是常常说每天要喝八杯水吗？不是常常说每天要喝八杯水吗？唱，唱。王芳是我妹妹，她的歌唱得非常好。王芳是我妹妹，她的歌唱得非常好。唱歌，唱歌。你什么时候开始学习唱歌？你什么时候开始学习唱歌？车，车。这两天怎么没开车？这两天怎么没开车？车票，车票。先生，您的车票呢？先生，您的车票呢？车上，车上。车上有电子地图。车上有电子地图。车站，车站。车站附近有一个超市。车站附近有一个超市。吃，吃。我喜欢吃中国菜。我喜欢吃中国菜。吃饭，吃饭。今天晚上一起吃饭吧。今天晚上一起吃饭吧。出，出。今天天有点阴，我不想出门。今天天有点阴，我不想出门。出来，出来。太阳出来了，我们出去玩吧。太阳出来了，我们出去玩吧。出去，出去。我们出去玩吧。我们出去玩吧。穿，
穿。你今天穿得这么漂亮。你今天穿得这么漂亮。床。床。在床上看书对眼睛不好。在床上看书对眼睛不好。刺。刺。你这次汉语考得怎么样？你这次汉语考得怎么样？从。从。你从几岁开始学跳舞？你从几岁开始学跳舞？错。错。我们是不是走错了？怎么还没到？我们是不是走错了？怎么还没到？打。打。对不起，你打错了。对不起，你打错了。打车。打车。张先生是打车去饭店的。张先生是打车去饭店的。打电话。打电话。你给我打电话了？有什么事情吗？你给我打电话了？有什么事情吗？打开。打开。房间的门打不开了。房间的门打不开了。打球。打球。我每个周末都会和朋友们来打球。我每个周末都会和朋友们来打球。大。大。这个房间真大。这是谁的房间？这个房间真大。这是谁的房间？大学。大学。他是我的大学同学。他是我的大学同学。大学生。大学生。大学生找工作先要知道什么？大学生找工作先要知道什么？到。到。大家在等你呢。你什么时候到？大家在等你呢。你什么时候到？得到。得到。你叫得到车吗？你叫得到车吗？的。的。叔叔让我花时间认真地读一读这本书。叔叔让我花时间认真地读一读这本书。的。的。他是我的汉语老师。他是我的汉语老师。等。等。
我们等他一会儿吧。我们等他一会儿吧。地地，我在地上走路。我在地上走路。地点地点，这次会议地点改到北京饭店。这次会议地点改到北京饭店。地方地方，他喜欢安静的地方。他喜欢安静的地方。地上地上，我在地上走路。我在地上走路。地图地图，车上有电子地图。车上有电子地图。弟弟弟弟，你弟弟几岁？你弟弟几岁？弟弟，这是他的第一个工作，他非常喜欢。这是他的第一个工作，他非常喜欢。点点，七点半了，快起床吧。七点半了，快起床吧。电电，昨晚停电了两个小时。昨晚停电了两个小时。电话电话，他在打电话呢。他在打电话呢。电脑电脑，我的桌子上有一个电脑。我的桌子上有一个电脑。电视电视，我和朋友在家看电视呢。我和朋友在家看电视呢。电视机电视机，这种电视机有一大一小两个画面。这种电视机有一大一小两个画面。电影电影，我想看电影。我想看电影。电影院电影院，明天下午我们一起去电影院吧。明天下午我们一起去电影院吧。东东，东北人就更爱吃米饭。东北人就更爱吃米饭。东边东边，你看东边的天已经放晴了。你看东边的天已经放晴了。东西东
东西。你怎么买了这么多东西？你怎么买了这么多东西？动，动。我搬不动，我搬不动。动作，动作。那你帮我看看我的动作对不对？那你帮我看看我的动作对不对？兜，兜。昨天他们都没去打篮球。昨天他们都没去打篮球。读，读。对不起，我会读，不会写。对不起，我会读，不会写。读书，读书。你真爱读书，你真爱读书。对，对，对，他是我哥哥。对，他是我哥哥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你打错了。对不起，你打错了。多，多。我每天吃很多面条。我每天吃很多面条。多少，多少。那个菜多少钱？那个菜多少钱？饿，饿。我不饿，我不饿。儿子，儿子。我儿子是医生。我儿子是医生。二，二。他现在二年级。他现在二年级。饭，饭。饭做好了，快过来吃。饭做好了，快过来吃。饭店，饭店。您做的菜比饭店的还好吃。您做的菜比饭店的还好吃。